都说这冬瓜没肉不好吃，今个咱那素炒药，看它好吃不好吃。先给脱了衣裳的冬瓜，大溜溜的切成厚厚的皮儿，先给它切成圈儿。起水烧锅，锅里兑点盐，再滴了点色拉油，兑这是叫这冬瓜起冰发凉。水滚给这冬瓜兑到里头，戳它个三两分钟，赶紧给它捞出来。再起油烧锅，油热下葱姜蒜末，先浇圈儿。炒香了，递一勺老干妈倒吃，拨浪两下，赶紧搁这冬瓜兑里头，丝毫大它嘣一下炒成锅米疙枣，大噜噜不浪它咕噜七八十来下，来点生抽提提鲜，再滴了点这倒不出来这蚝油，盐鸡精调原味，再嘟嘟五浪两下喽，尝尝甜咸，包学我烧出你爪子可不冤我，嘴老抹这水淀粉薄溜溜给我钱。不浪一下么这不是都妥，你都说这美不美，美了你还也整啥，赶紧找着屏幕对一对。